早前，赌王千金何超莲与吴克群盛传情海翻波，吴克群更被传劈腿私会台湾混血女模。虽然两人口径一致，疑似否认传闻。不过近日，何超莲竟公开跟曾传绯闻的周柏豪在微博打情骂俏，不知道是不是在向吴克群示威。面对感情生变，何超莲似乎坦然面对，还特意转发周柏豪的新歌《我的宣言》，并大赞好听。类似这样的互动，自2011年11月超莲留言同柏豪讲生日快乐之后，好似未再有过。昔日女神兼好友找上门，柏豪亦不避嫌，于微博回应：感谢你，希望你听完甜果吃巧克力，甜甜蜜蜜。超莲见有甜蜜留言，就表示好浪漫的歌，但我比较想知道，请问谁是这首歌的女主角呢？周柏豪见状，趁机邀请女方：你的意思是 MV 女主角吗？还没有，你会想成为 MV 女主角吗？哈哈哈。不过何超莲立刻请周柏豪吃柠檬，我是兄弟了，你找真的女主角演吧。似乎何超莲始终心有所属，所以澄清自己是周柏豪的兄弟。周柏豪搞笑的叫何超莲背熟歌词，向你的女朋友唱一遍，莫非何超莲的女友就是吴克群？不过有不少网友支持超莲演 MV 女主角，也有网友解读二人的对话内容：他想追你，公然调情喽，克群准备请豪哥拍好友爱的对话，不要那么张扬哦。